热腾腾螺蛳粉搭配调味汤头，这款来自中国的风味小吃，酸辣口感很多人爱，陆续被引进台湾。不过，其中这一款品牌上头包装引发争议。 附带多种料理包就是这一款螺蛳粉，看看上头包装写着“你是中国人，我也是中国人”，让议员直呼根本就在搞统战。在包装上，或者是其他的宣传上面，再动一点统战的手法，进入我们的这个脑袋中来达到他入岛、入户、入心、入脑的这个手法。那这个是我们台湾民众需要警觉的。 细看包装，不只有明代指称所谓的统战标语，接着往下读，还写着“四舍五入一下，你就是我的人”，颇有搞笑意味。网络上也找得到同品牌的其他款包装，像是这一款写着“最近有谣言说我喜欢你”，我要澄清一下，那不是谣言。品牌可能想借此博关注，只不过这一款都是中国人的标语，还强调是出口本，触及明代政党两岸神经。根据那个台湾与中国贸易许可办法呢？ 附有这一类统战标志的商品呢，进口商应该在通关放行后负责涂销，甚至呢，其实主管机关，就是这个经济部跟陆委会就应该要在源头，这就应该裁定不得输入。 实际到卖场走一遭，在一整排的螺蛳粉品牌里，果然找到这款零售价199元，一元控诉政府放任统战标语商品进口来台，还在市面上到处流窜。而遭点名的主管机关经济部国贸局则表示，将要追查来源。镜新闻吴雅婷、谢宏瑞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